为着免了这个3倍券违规来停车，上当时会罚2400块。这个3倍券开始来领用，各地邮局人是满，真侪民众车乱停。像伫台南甲高雄，这个邮局头前的红线，还有公车的停靠区，拢共停机车。这个假期甚至有人因为乱停车去互开单600块。交通大队来提醒，这个公车的停靠区、甲这个人行道、甲这个红线，若停车拢会当罚600块；若是并排停车，上悬会罚到2400块。这等于是你领出来的3倍券，马上就要交回去，而且佫倒贴到400块。这个3倍券瞬间变做2倍券，真袂好。3倍券开卖第一天，好一天，足侪人就赶紧出来领3倍券。但是看卖台南这间邮局头前，毋那是公车停靠的所在，拢是机车，嘛有人停伫黄小网线顶悬。警方加强看到，有人加强开单归去，停较远嘞。红线呢？他不敢违停就对了。不敢，因为这一排是真的会检举。不止在台南，在高雄也出现像这样子并排停车，或者是在红线上违规停车的状况。但要小心，这些都将成为警方加强取缔的重点。如果知道，我就会注意一点吧。方便就好，但是若是去用检举，了之就唔好啊。乘机车在停放在红线或黄线上临时停车违规的状况，那会处罚300到600元的罚款；并排停车的状况，就会处以2400的罚款。事实上，包括公车停靠的所在、人行道、临时停车，都有可能会去罚600块。你家己就警察直接到邮局头前去开单。开单了吗？有开了。若是去用开单，3倍券就变2倍券。若是违规停2排，若是3倍券马上叫回去，而且佫倒贴400块，袂好啦。